冒天下之大不韪，也希望把心底的话说明白。说。奴才伺候皇上，目睹皇上舐犊之爱，尤其是在18皇子夭折之时，皇上痛彻心骨，为18皇子忧伤抱病，爱子之心，若曦看得清楚。可是皇上，为什么不能对活生生像身在旁的孩儿宽容？父父子子，君君臣臣。够了。皇上是慈父，也希望承欢膝下，共享天伦的。常言道，父慈子孝啊。退下去。万岁爷，若曦她冒犯您了，她真是越来越胆大。皇上，若曦她确实是鲁莽了，可她宠辱不惊，她也是出于对皇上父子的关心呢。皇上，德妃娘娘吉祥。行了，免礼。行了行了，快躺着吧，不顾自己的身体，怎么样？还疼不疼？额娘放心吧，太医已经上过药了。你呀，激怒你皇阿玛，触犯龙颜是吧？儿臣自知鲁莽，但是为了救八哥，儿臣不能坐视不理，不说一句公道话。身体发肤受之于父母，额娘可要说你，你为了给八阿哥求情，不顾自己的安危，以后啊，做什么事儿啊都要三思而行，不可以鲁莽。儿臣知道了，日后再也不会鲁莽了。四爷到，儿臣参见额娘。四爷吉祥。免礼。14弟，我带了最好的金疮药来，你先试试用吧。不必了，臣弟身上的伤，不及内心的痛。亲兄弟竟然可以见死不救，反倒是五哥拼死阻止皇阿玛杀儿臣。既然四哥要明哲保身，就不必假作慈悲了。此事，额娘也听说了。四阿哥，你怎么解释这个事儿啊？儿臣如果向皇阿玛求情，只怕会火上浇油，让皇阿玛更加不高兴。儿臣和14弟都是额娘所生，我怕别人觉得我偏袒他。为了不让别人说闲话，就不顾你兄弟的死活了？四阿哥，你做事一向谨慎，今儿个额娘可要说句公道话。你们兄弟二人都是额娘的亲骨肉，以后不管宫里发生什么事情，你们兄弟两个都要互相帮衬着呀。四哥，我带了好酒，要不要喝一杯啊？四哥，其实14弟生气是必然的，你不必为此担心。不如我们去喝杯酒，抒抒怀吧。我明白皇额娘和14弟气我是人之常情，我又能说什么呢？四哥，你是冷静，并非是冷却。我相信，四哥不可能看着皇阿玛杀14弟。你没有出言相劝，定有你的道理。皇阿玛根本不可能杀14弟。虎毒不食子，更何况皇阿玛是这么顾念亲情的父亲。
就算他激动，他也不可能下得了手的。说的是，如果连四哥你也开口，那就变成孤立了皇阿玛，反而会火上浇油，到时情况可能会一发不可收拾。知我者莫若13弟了。那要不要跟13弟喝一杯啊？你的一句话已经远胜1000杯酒了。你知道我不喜欢喝酒解闷，这些酒还是你留着自己喝吧。四哥，你就是太过冷静，所以才常常被人误认为是无情。人生能得一知己，亦无遗憾。既然已无遗憾，那就不必再为那些误解你的人而憋着不开心了。走吧。